拉不下脸跟女朋友道歉怎么办？很简单呀，多说情话就行。情话？我给你示范一下。哥哥，你怎么了？快，我要水。那哥哥是要哪种水？我这有盐水、糖水、白开水、忘情水，还有我的温柔似水。只要是水都可以。那我就给你我的温柔似水。大爷的，我都要去世了，我是要真的水呀、啊！我要 water。water 啊，我知道了，是 water， 一块钱四个，嘿嘿。里面的窝窝头吗？哎，哥哥，你先别去世，你等我会儿，我给你做窝窝头。我是真的服了，你做你大爷的窝窝头，我渴，我要止渴。我终于知道了，哥哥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你喜欢水是吧？当然喜欢了。那你已经喜欢上70%的我了。啊？要喝水吗？要啊。我要呵护你。你上辈子一定是碳酸饮料吧？为什么？因为我一看见你，开心的冒泡。我不要水了，我选择去世。不行，因为你是茶，我是水，我注定要泡你。哥哥，你知道钻木取什么吗？取的是你呀、啊！你别说了，哥哥，你今天的眼睛没我的好看，因为我的眼睛里有你呀、啊。我今天去输液了，爹爹，输什么液？想你的液。